我们的羔羊都是这样的黑头大尾巴羊。今天我们家羔羊要屠宰，我们每年都拉到这个冷库里面屠宰，今天也是很多工人来到了屠宰场。嗯。嗯。让，把达拉兄弟来了。我们丰收了。 哎呀，你这个现在搞得挺好吧、啊，在网上销售，很哎呀，现在就能宰吧，现在就排队，现在。啊<在>，前面还有一千来羊，这不宰完了，明天就上车了。行行行行我。我们要我们都。 山上放羊多，我有幸上山，我想吃羊肉。任重八达了我只做草原散养真正的东西。